你是不是也在想有什么样的方式可以让观众更容易的订阅频道？其实在 YouTube 里面有一个超简单的小功能，能够帮助你自动的增加订阅数，那就是在影片的右下角添加订阅附随影。这期影片我会手把手教你怎么自己做出一个专属的订阅图案，如何把它去加入到你的所有影片里面，而且不用付费软体，只要一分钟就能搞定。跟我一起操作，你可以让你频道变得更加专业，增加更多订阅。好，我是 Grayson， 这频道主要分享关于 YouTube 频道运营、流量变现以及网络创业内容。我每周分享三部影片，需要记得订阅频道。如果是新手创业者，你可以透过影片下方链接去免费领取 YouTube 新手成功宝典，它会从不同方面去告诉你如何去正确经营频道。那这一教程呢，我是使用 Canva 来展示大家如何去制作出影片的附随影的。那 Canva 呢是能够让你去免费使用的，你使用其他软体像是 Photoshop、Adobe Express 都是可以的。那这边呢，我们需要选的这个自定尺寸。那根据 YouTube 呢，影片的附随影它的尺寸是150像素×150像素，然后我们可以选这个建立新设计。那下来呢，我就创建一个新设计了。首先呢，需要给它一个背景色。那这边背景色的选择呢，我是建议大家选择一个比较鲜的颜色。那么红色呢，就是一个非常好的颜色，而且呢，它是和 YouTube 主要的品牌色呢是一致的。我可以选这个背景颜色，然后在这边呢选的红色。这个亮红色呢，就是能够快速的吸引到观众的目光。接下来呢，我们可以在上面去添加一些文字。那这边呢，我展示出两种方式来帮助你设计出你频道的附随影。首先第一个版本呢，就是纯文字的版本。你可以来到这边选择文字，然后呢选择新增文字方块。那这边呢，我们需要输入四个字，点击订阅，然后呢把它变大。这边呢，我们在这中间去分段，这样呢就变成了上下都是两个字，然后呢再把它变大，大概这样子呢就是差不多了。这边字体选择呢，我建议大家是选择一个比较粗的饱满的字体，这样呢是能够让观众更加清晰的看到的。我选这四元黑体呢，就可以把它变粗体，那现在呢就变粗体了，调整一下大小。然后呢需要把它变成白色，选这个文字颜色把它变白色。我还需要做个操作呢，就是把这字和字之间的间距呢把它变大一些，这样呢就能够布满这整个画布了。我选这边间距，然后呢字母间距添加一下，那大概这样呢就是能够去完成了。这么设计好之后呢，就可以选择右上角分享，然后呢选择下载。这边呢你可以选择 PNG 格式，这样呢是能够让你画质高同时又不失真的，然后呢就可以选择下载了。那接下来呢教大家第二种方式。这边呢我选择创建新增页面，那还是红色的背景。在这个版本里面呢，我们可以增加一个品牌的符号，那你可以去增加一个 YouTube 的 logo， 或者说呢你可以增加你自己的品牌元素都是可以的。那这边呢我选择去增加 YouTube 的 logo， 我们可以首先选择元素去看一下，这边搜索 YouTube logo， 找到图像选查看全部。那这边呢会展示出一些 YouTube 的 logo， 但是呢不是我真的想要的 YouTube logo， 所以呢我们选择另外一种方式，就是来到应用程式，然后搜索 Brand Fetch logo， 选第一个。这边呢我们搜索 YouTube， 现在你可以看到呢这边就展示出不同样式的 YouTube logo 了。那这边呢我选择白色，你就可以看到我就加入了白色的 YouTube logo， 把它放大一些往上移。那底下呢我可以增加订阅两个字，那观众呢就能够知道这是一个订阅的按钮。这边呢我已经加入了，然后把它放大调整位置，再把它变成白色。那现在很快呢我就做出了另外一个版本的影片的附随影了。这两版的附随影呢都是能够让观众非常快速的知道点击这边就能够去订阅你的频道了。那接下来呢我们就需要把刚才制作好的附随影去加入到我们频道里面了。我现在已经进入到我频道的首页里面了，然后我需要选这个自定频道，在这边个人资料里面往下滑，然后呢你可以找到这个影片的附随影，你可以选这个上传。那下来呢我就上传了这个附随影了，然后呢选择完成。你这可以看到这个呢就是代表影片的右下角呢会出现这样的附随影，然后你需要注意显示的时间。那这边 YouTube 默认就是你影片的附随影呢会出现在影片的结尾，那这边我是不建议大家这么做的，因为越靠近影片的结尾观众流失的是越多的，剩下来观看你影片的观众是越来越少的，就会导致很少的观众能够看到这个订阅按钮。我个人习惯呢就是整部影片都会展示出这个频道的影片附随影的，然后呢就可以选择变更了。你也可以选择自定一个开始的时间，你在这边设置一个时间，比如说开场的30秒它才会出现，
也是可以的。那我个人习惯呢，就是整部影片都会展示出这个影片的浮水印的，这样观众无论说在什么时候看到这个频道浮水印，都是能够去订阅我频道的。所以呢，你就可以来到右上角选择发布，这样呢就能够保存刚才的设定。我认为这功能呢还是比较重要的，很多人是不会主动的去点击订阅按钮的。如果说你在影片的右下角有一个这样的订阅浮水印，那么就可以提醒到观众，他们点击这个按钮就能够来订阅你频道了。这种方式是大大降低阻力了。浮水印它不是一个让你频道能够瞬间增加很多订阅数的方式，但是它是能够帮助你去建立起频道的品牌感，能够帮助你长期增加订阅的一个重要的小动作。一个小小的设定长期下来也能够帮助你额外增加数百上千个订阅，所以千万不要忽略这个简单又有效的功能。如果你想更加系统的去学习如何去经营 YouTube 频道，快速突破1000订阅、4000小时的观看时长，我这里准备了一个非常完整的系统课程 YouTube 频道运营大师课，在里面会教你从频道定位、内容制作到流量成长、变现策略，一步一步的去带你打好基础，真正经营出属于自己的成功频道。会把课程信息放到影片下方的描述栏还有评论区。除了影片的浮水印，你频道的封面图也是能够去帮助你增加额外订阅数的，你可以看这期教程。如果你觉得这期影片对你有帮助，希望这部影片点赞，一定要记得订阅频道，追踪 IG 能更多的互动。那我们下期影片见，拜拜。